点传诗词呗。没有开，抱歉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副领任、组长、副组长，以及各位前贤大德，今天晚上我们恭诵关圣帝君古母真经呢，由后学来学习带读，那我们就开始恭诵关圣帝君古母真经，观考人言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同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尘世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五虎降龙家邦顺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随真佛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灵。关圣帝君古母真经，一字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恶目所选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无应。所提合同主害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闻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劫寇平定，亡良邪魔渺无踪影。先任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诚意尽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助理，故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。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成恶心明蛮暗变，狡诈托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视前辱善，依护压贫力令自温。患者反省速勿怠慢，眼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磨砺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悉迷国家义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久摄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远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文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去除无照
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喜，暗示无欺。26慎独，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，不温勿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孝白学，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进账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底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直，心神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鱼汤最急，节作罪人。无信一说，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领还罪，微软显化。修身阐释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勿惮改，不有恶心。在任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礼机，道化家庭。不耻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领德风。争执三行，克足悌急。王相准，天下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行。枯竹生神，梦中成灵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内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福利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备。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祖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伯喜佐礼，妇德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灵。空中照耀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挥是吉星。夫和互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归亲，相视贵重。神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则明辨，清流离世。志同道合，艳丽道红。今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军阀纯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存一心。德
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兴。晏直春秋，其心明鉴，屈原胆纯，不污德平。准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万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古今时古业，今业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领泪中心。坚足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仙尘不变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水，千古常在。心夺为尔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信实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所呼亦成。孟子信善，事端之花。心北义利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明。书无困苦，第19载。汉贼所恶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地右，不如属命。饮血吞毡，不昧忠心。诸葛孔明，胆坚竭力。急功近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令存地齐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夜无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绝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起义气，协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伦平。张巡包准，何人无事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逝，炉中一心。弓长子细，八卦轮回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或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不人如忠义，筑墙边草。见风转
斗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除，无信不威，无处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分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修真道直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炼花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四读八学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吴某真经，日日持诵。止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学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原则积恶。诵念行久，乃大圣神。吴某真经，前诵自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同，彼岸同灯。千灾勿忽，时刻守。一刻再刻三刻，四刻五刻，六刻七刻，八刻九刻十刻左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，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抖抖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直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邪人胡说话，
劳酸一马练生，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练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连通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莲36严将，500连关紧随跟，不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，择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孙楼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所，世卿之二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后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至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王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凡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泥常持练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练一遍神通大，持练2遍得超生，持练3遍神鬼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入界，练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颗手，1颗，再颗3颗，4颗颗，6颗7颗，8颗9颗，10颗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传师领任副领任组长副组长以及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晚安。或许今天就学习导读到这里，祝福大家晚上好，身体健康圣法如意，感恩。谢谢点传师慈悲，谢谢谢点传师爱的我，谢谢各位姐姐晚安。各位请各位不领任各位先生晚安。各位坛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学们，大家晚安。再见，拜拜。晚安，再见哦。